生活的。
专不成立。来，我们四位桃园美食中心城隍店光临阿贝黄炳南大哥，欢迎大哥，黑马欧啦，哇啦，当然我们的大牙黄炳南大哥心态健康，心态健康，顺顺利利。我不是福建人，但是我会讲一点点的、然后保佑大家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，事业顺利，财源广进，生意兴隆，大家口袋满满，多多钱，得靠来拜拜我们的段呀，被保佑你们事事顺利，心想事成，这样我就足够了。真的，我一年来这里应该唱一个两到三次这样啦，当然也感谢我们全场